我不认为目前会了，我目前我不认为会了啊、在欧洲在日本呢、啊、它是会的。你要知道啊、造成通缩有很多的原因哦，其中一个原因是人口老化少子化。你一个国家经济要增长的话哦，你的人口要有相应的增加，你人口相应的增加的话，那么你才能够增加消费，那么你对房屋的需求会增加。我打个比喻了哦，如果你人口再减少的话，是不是说人民对消费的需求，包括汽车包括房地产的需求再慢慢的减少啊，这是一个基本的结构性因素。马来西亚的人口呢啊，其实还是在增加，还会在增加。马来西亚应该到2030年的时候才会进入高龄化社会，也就是说，目前马来西亚大概有18%的人呢，他的年龄是超过60岁的，一直到2030年才会超过28%。那么你超过28%，你就进入高龄化社会。进入高龄化社会之后呢，整个经济会放慢，而整个政府的开支会增加，因为老年人越来越多。医疗费用支出会越来越多，领政府养老金的人也越来越多，而从事生产性活动的年轻的人会越来越少。再这样下去的话啊、当然通货紧缩就跑不掉。但是欧洲日本即使他出台了这个紧缩政策呢，也不会刺激他的经济太多，因为人口在减少，你很难增加这个市场的需求。更何况你一个国家已经进入高收入或者发达国家的话，你的经济增长率肯定是很慢的。你看整个世界发达国家的经济增长率通常都是在2%左右，不可能5%、6%的，因为你潜能 potential 用到完了。你起点低的国家可以说啊，一年的经济增长率7%、8%、9%、10%，但是当你发展到一个高度之后，不可能再有这样的现象。以马来西亚来说呢，是我们进入了中等收入陷阱。所谓中等收入陷阱就是说其实简单来讲是这样的，通常世界上现在有230多个国家与地区哦，我们要怎样分类这些国家与地区呢？一般上我们的分法是发达国家、落后国家、先进国家、发展中国家。不过这样的分类太过笼统啊，太过笼统，所以世界银行呢，它出台一个比较客观的标准。世界银行认为比较客观的标准呢、它把这230个国家与地区啊划分为4个等级。如果这个国家的月净收入是少过1000美元的话，是低收入国；如果你超过1000美元到3600美元的话，你是中低收入国，中低收入国。如果你是3600美元到12000美元这个阶段的话，是中高收入国。马来西亚是中高收入国，因为马来西亚的人均收入2016年应该是38000，2015年是36000，你折算美元的话应该是9000多美元。不过你要看这个汇率了哦，基本上是9000多。所以马来西亚离开这个高收入国，如果我们以现在的12400多的标准的话，马来西亚还差15%的这个额度才能够进入中高收入国。而马来西亚为什么不能进入这个高收入国呢？有很多因素了，其中重要的因素是我刚才提到的那个低生产力、低技能、低增值。你不解决这三低的问题的话，你永远不可能进入中高收入国。Okay, 好，其实是在纳吉提成的财政预算案中，他也是有提到这个词汇，就是马来西亚已经属于这个中高收入国这个东西，它是根据世界银行所发出的那个所公布的那个数据，就是说我们马来西亚人民的购买能力已经到了一个程度。其实关于这个东西，孙老师也是认为这个东西是符合现实的吗？其实理由是很简单世界上230多个国家里面呢，数目最少的是
中高收入国，只有40多个。为什么你从低收入国进入中低收入国，其实是相当容易的，相当容易。而从中低收入国进入中高收入国也是相当容易的，相当容易的。但是你要从中高进入高收入国呢，非常困难。我举个实际的例子，以亚洲来说了，以亚洲来说，除了文莱和这个卡达尔、沙特阿拉伯这些油气盛产国之外啊，在过二次世界大战之后的亚洲来说，真正能够从中高收入国升级到高收入国的，只有日本、韩国、台湾、新加坡、香港，只有这几个。除了这个石油盛产石油的国家文莱之外，我们不要谈。那为什么他们能够进入这个另一个阶段呢？这个你要转变你的经济增长的方式，我们特定的名词是叫做从粗放型转入极业型 intensive growth。这个呢，重点是涉及到很多方面，最主要的是你要提高你的人口素质，你要使你的人口呢，有很多的人口是有实用的知识与技能的话，那你就容易进入这个高收入国。像德国，其实马来西亚应该走德国、瑞士，或者是1970到1980年代台湾的那种教育政策。如果我们不走这种教育政策，继续走现在的只重视大专教育的量的扩张，但是培养出来的人呢，是我们经济发展阶段现阶段的经济发展阶段不需要的人，而我们现阶段经济发展所要的人又找不到，没有人。那你没有人才，你怎样提高你的经济的层次？经济发展的层次不能提高，你怎么进入高收入国？很简单的道理就是这样。老师一些讲解，所以马来西亚是属于中高收入国，没有错，没有错，没有错，所以是符合现实。它是属于，它其实是一个从一个中等收入陷阱，就说掉入中等收入陷阱十多年了，二十年了，就是不能够再升再上一级。